萧亚轩公布恋情，40岁的他凭什么逆袭20几岁的小鲜肉？打开微博没有让我失望，萧亚轩公布恋情稳稳居热搜榜第一。萧亚轩现年40岁，这次曝光的小鲜肉男友黄浩仅有24岁，但能确定的是，40岁萧亚轩不仅有钱，还依然很有魅力。萧亚轩身材堪称一流，能保持这样的身材，平时的自律与训练是必不可少的。萧亚轩在娱乐圈可以说是一个特殊的存在，年逾40依然我行我素，没有组建家庭的打算。虽然他的观念不一定适合所有人，他的生活既不可能也不太需要被大多数平凡人学习。有人说萧亚轩已经贵为女明星，不存在普适性，跟平常人依旧有本质差别，被生活选择，被感情选择，被岁月选择。